4月22号星期三，今天的这本书呢，叫要讲台语才对，但是国语是妈祖婆林胜配林霞，配是这样子，要念台语吗？林霞就是妈祖婆林霞，五灵五霞，就是表示妈祖的神威浩大。哦、嗯，有特异功能，有对，可以满足大家众人的愿望、哦。所以我们特别，因为如果就是长期住在台湾人，应该会这样讲有点好笑，就是长期住在台湾的人会长期住在台湾，最近也有14天住的而已，对 对，也有不长期的。很多台湾民俗的用语其实还是以闽南语发音比较多。哦，那这个部分的话，其实你就会发现，台湾人比较少叫妈祖婆，就是妈祖娘娘会这样叫她。可是如果是台语的话，其实会叫她妈祖婆，然后有的人会更亲切，会叫她婆啊。哦。这么亲切吗？有，我真的听过，他就会跟讲说伯啊那伯啊，太装熟了吧？啊、真的有，我觉得不能这样子跟妈祖有那么熟。哎、欸，伯，对，婆婆，真的，他就是伯啊伯啊，可以这样子哦，真的有。那我下次要改了。嗯，就是很亲切。然后有些姓林的，因为妈祖姓林嘛，有些姓林的人就会说妈祖是他们的姑伯，就是有点，你知道攀亲带故，觉得。我们很 close， 好，这个农历3月23号，对不对？对，是妈祖的生日嘛，圣诞嘛，没错、哦。那为什么我讲到这个呢？因为如果说现在你知道现在台湾的庙宇都已经电子化了，嗯，就是都已经用扫描了。比方说你捐款也可以用悠游卡，可以，对，你知道吗？真的是第一次100，对，然后几个很大的点。然后他们都已经是电子化了，包括你的所有作业，对不对？安泰税什么还可以，就是在 ATM 里面直接叫出安泰税选项，叫选项。对，这个，所以我跟你讲，我们的口罩真的要模仿一些，是，你知道，我常常想说，他们只要网购过，就会知道说怎么样的流程是最顺的。其实只要照那些电商，对不对？哦，他们是怎么设计的话，就会知道怎么流程顺。像台湾庙宇真的已经是真的是3C 达人，像他们现在有一些部门哦，有些庙的规模大的都会有一个部门叫资讯工程，有，对不对？有。然后就是哇，好你跟电商迅速结合，还会可以线上抽签、线上点的。但是我觉得信仰这种东西有。当然是在心里，可是像我这种喜欢触摸型的人，就是亲临的防疫破口，就是防疫破口，就是要与妈祖婆没有距离的人，那就是要到现场，我就一定要到现场。所以，我们今天这一本来再讲一次台语，妈祖婆林霞，这堪称是。真的堪称是我们妈祖地图，就是妈祖地图哎、欸。对，台湾所有的有名的，对不对？50个哦，47，准确数字是47间，就是有历史的。然后，我们暂时第一波先讲第一波，我们先选47间，然后介绍给大家。横跨没有一个漏掉，对，几乎没有，几乎是只要是有名的，对，我们都很努力的收上去了。而且最大宗的还集合在。某几个县市，那几个县市超级多哎、欸嗯，应该是说台湾移民比较早进来的地方，它就会有比较多的妈祖庙、天后宫，对不 对？好，我们待会也会慢慢聊。讲到这妈祖，应该很多人都说她是海上的女神，没错，守护神，对不对？那最近有关海的新闻就比较热闹一点了、尤其是海军的。那我一定要讲一下哈，我觉得这个军人实在是很辛苦啦。首先就是没有人希望生病嘛，生病都是不得已的、不小心的。那所以我觉得对于军人来讲的话，我心中还是非常的尊敬的，因为我很多人没有坐过军舰哦，所以很多人会很想参观军舰。只要像以前高雄有些时候他会开放说民众可以参观军舰，空军可以参观什么 F-16 可以去机场参观的时候，很多家长就会很好奇，会带着小朋友去，对不对？对。但是我们是真的代表学校去参加过军舰的，而且是睡在上面的，3天2夜在军舰上。那我是去哪里啊？对，金门，对，想起来了，金门。是真的是睡在那个军舰上面的，所以我就会知道说，哎，军舰真的是要能够在那边生活这么久，对不对？然后空间这么狭小，因为我有幽闭恐惧症，我有参观过，我马上就出来了，因为我不太行，我觉得它里面好小好挤，好可怕。我可能那个时候还比较瘦一点，现在去应该也进不去了。对，就是说那个，因为真的是他们的那个床其实是很小，而且是一层两层。对，两层，然后是那种
不是那个固定的，是有一点点像那个组合的，行军床之类的，会帆布会晃的。那我是觉得很好睡了，因为我觉得有摇篮感，你知道，很多人会晕船，我不知道你会不会晕，我不会，我也不会。然后我们坐的那个军舰是很大的，有点长得像鲨鱼的那种军舰，不知道叫什么。开口笑，好像叫开口笑。嗯，然后他是会在海上，当然是在海上了，他不是，又不是玩竞电竞嘞，实竞不是 Switch OK， 所以当然是在海上。然后每个，因为那个学生团体嘛，几乎哦，你不要看他们是不要看学生哦，90%都在吐，都是吐，都是在甲板吐，然后都是根本就不能吃，然后就是。只要开始，除非他们在睡着了，那个是吃晕船药都没有用的，有听说都没有用的。然后他据说一般人平衡感好的人，对不对？很容易吐。那走路常跌倒，然后平衡感不好的反而不容易吐。这个就跟运动型的人很容易得高山症一样，因为他们需氧量比较大。那像我们这种。本来平衡感就不是很好，骑车都会左右晃的人，然后再加然后需氧量也不大的人，对不对？完全适合军舰生活，完全就可以，完全无缝接轨。每个人都很难过，我不知道那种我不知道晕船感觉，这是真的，因为到底什么感觉？因为大家都是也没有办法躺，也没有办法坐，然后就趴在那个甲板上那个围栏，你知道，那个栏那边很痛苦，然后有太阳很大，我想说那么热在那边干嘛？日光浴吗？不是，都是很难过，要吐也吐不出来了，已经吐光了。然后他们也都吃不下。因为你想晕车一定吃不下，对不对？就是晕车啦，哈，所以我也不会晕车，哈。结果你知道，所以我的话完全食量大开，我都说不用，不要浪费，不要浪费便当，一定要吃光光，我都可以吃，我都可以吃两个，因为他帮我们运动啦，内脏运动啦在那边，所以我觉得太适合。然后我就曾经问过那些舰长啊，还有问过那些其他的士兵，他说我们也会吐哎。他们他说你是要看我们是海军，可是我们也是会吐哎。对，所以我说那真的吗？他说你不会吐吗？我说不会。他说好，欢迎加入海军行列。所以其实我当年应该加入海军行列，我实在是一个奇葩。对啊，对啊，国家需要你，你没有去，我没有去，没有我觉得我去我可能是第一个破口。因为我太爱接触了，我太爱跟所有人接触了，所以不行哈。还好我没有去。好，我在讲说，对，所以我们等一下还要再讲，因为守护我们海上的女神，就是妈祖宝，对吗？对 ，OK， 好，再来讲到这个配影啊，大家一定记得啊，之前也来跟我们聊过一本书嘛，哦，配影哈，但风格有点迥异，迥异哦，因为配影其实很年轻，但是不知道身上为什么有一个一种圣灵吗？就是附体吗？很对这件事情，他懂得真的是很多了。所以我待会有很多问题，我都要跟佩影来咨询。我们今天介绍妈祖宝两行哈，作者林美容，他是中研院对民族学研究所的退休，目前是兼任研究员。然后美容老师他是长期研究人类学嘛，他其实是从人类学以及民俗的观点来看台湾很多仪式，然后很多宗教信仰的关系。而且有个很有趣的小故事，是在中研院民俗所以及他相熟的学界朋友们其实都叫他妈祖婆。哦，这直接已经把他当妈祖婆了吗？对，他真的大家都是叫他妈祖婆。而且因为老师他有讲说他自己姓林，对，他姓林，然后而且他自己也没结婚，所以他就觉得他跟妈祖有很多共同之处。好，而且老师其实他一开始就是研究妈祖婆起家的，这样讲可能因为他是研究南瑶宫跟关渡宫，做蛮多学术上的论文研究。关渡宫对，之前曾经跟老师研究，就是分享过跟鬼有关的故事之后，就发现很多人都把老师当作鬼专家，可是其实不是，他其实是妈祖专家，他就是在做很多妈祖的信仰、妈祖的相关的研究。我觉得就是林老师对不对？哈，林美容，大家会，他也是单身，对。然后他从事，其实他应该是说对台湾的一些民俗信仰，没错，还有很多东很多认为是神鬼的，我觉得老师都有他独特的见解。就是他是用学术的角度，然后他去分析以及做一些相关的研究，但老师也会
特别告诉我们说，有很多时候传说是没有办法你去说他说对或错，可是他就是研究这一些，然后去分析说他可能为什么会有这些东西，或者是分享。对对对，你知道，传说之所以是传，就是因为一直传下来嘛。对对，那传说也信者恒信，没错。你不信者的话也没关系，其实最重要的是他是告诉你是善有善报，对，就是这个因果的故事。所以我可以也给大家一个就是 bonus，就是老师在出书之后才告诉我的故事是也跟妈祖有关，没有收入吗？没有收入。好，就是前卫出版，先要讲前卫出版，因为大家如果想要看林美容她长的样子哦，也可以 Google 嘛，可以可以可以 Google 中研院，对不对？一定都找得到，哦、因为可以看到她是，她在她那个书中的时候，她特别感谢佩影，她说因为呢、做学术研究的人哦，不免就是说她写的文章毕竟就是比较拗口。对，比较文言文，因为有一些格式一定要遵守，对，它有格式，有论文的格式，就是它是作为一种学术探讨。嗯，那但是我们的配音，你就要把它翻译成台语啊，翻译成大家听有诶，大家听有诶，而且我还要看得懂哦。对，而且是有很多，它是因为我们感觉到妈祖是从湄洲对闽南这边过来的，所以有一个很贴近的东西，就书里面没有写，但很好玩。他就在马祖，就现在马祖地方有一个很有名的传说，马祖岛，我们台湾的马祖南竿北竿的马祖，嗯，那个地方有个很有名的传说，是那里相传有妈祖娘娘的衣冠冢。嗯，为什么呢？是因为妈祖那个地方盛传有个东西叫浮尸立庙。浮尸就是尸体浮到岸边被渔民捞上来之后，把它盖成一个庙。哈，用尸体盖成庙，就是尸体在那边，然后他就把它请上来，然后就立一个碑。对对，不是在尸体上面盖庙了，就是吓死我了！就浮尸立庙，就是因为飘来，然后感觉他有一些什么事情要处理。那就有一个传说是马祖那边的天后宫，它其实的缘由是。妈祖娘娘的尸体飘到了那里，然后被他们渔民捡起来。但因为现在那个已经看不到尸体了，但他们留有衣冠冢。那老师会用这个例子来告诉我们说，他觉得这个传说还是可以告诉大家，可是他没有办法告诉你说真的有那个尸体或衣冠冢。但是的确是谐音嘛，对，妈祖跟马祖，对不对？对对，因为其实妈祖另外一个很有名的，就是台湾最早的天后宫在澎湖。最早的最早最早、哦、台湾最早的天后宫在澎湖这样、嗯、那澎湖天后宫其实大家就知道说马宫这个词其实也是从妈祖庙来的，因为它的原文叫做妈祖金靠，然后传着传着说音说音变成了妈宫。哇，这跟天母是天母是一样的嘛对对，类似，所以你就发现你今天我们讲妈，对，我看这本书想说，对耶，为什么叫马祖，对不对？如果我们今天去马祖，会看到一个很大的那个天后的塑像，对对，关那个妈祖的塑像是看着海上，对不对？望着海上的，所以是很大的一尊，那就有可能真的是传说中，就是传说，或有可信之处。对，但因为老师会用这个例子告诉我们说，当地就是这样信仰的。那我们要告诉搜索马宫的由来，也有可能就是马祖的天后宫吗？还是妈祖金靠？它是用妈祖金靠、哦，就是妈祖宫、哦，就是妈祖宫前。钱对，他是用这个概念，就是马公，就是他是这样子，就是演变而来的。那你就发现说，其实妈祖他就是跟海洋意象非常非常的相关。那其实大家如果知道的话，台湾以前有个俗谚叫做“过黑水沟”，就是十去六死，三反一回头，就是意思就是渡过黑水沟是很困难的事情。那黑水沟就是现在的台湾海峡嘛。所以再讲一次，十去，我记得是十去六死，三不知道怎么样，然后一回头，哇，三下晕吧。但是你讲的应该比较文言，我有点忘记他确切的说法是什么，但是他指的就是吧，对，就是哦，三流，十去六死，三流一回头，指的就是三流是什么？留在台湾哦，真的抵达台湾，留在台湾了。所以我们会知道说黑水沟它就是很难险恶，险恶。黑水沟指的是台湾海峡，对，就欧最高，嗯，然后。为什么这个东西会跟妈祖有关？是因为台湾很多移民是从闽越地区来的，就是闽南、广东，对这一带。然后他们出海的时候呢，就会带着妈祖神像。而且有个很好玩的传说是，如果你要在海上遇到事情啊，希望妈祖来救你，你那个时候你不能喊天妃，因为这个传说记载的时候他还是天妃。就是如果你喊天妃，完蛋了。为什么完蛋了？因为他会塞增搭板，他需要化个妆，然后上个眼线，涂个口红，然后穿好。
好衣服之后，因为天妃有规格嘛，要礼服穿穿好之后来。可是如果你喊妈祖，他就立刻来了，哇，因为他就不需要再没错 settle 这些东西，对对对对对对，快，这个马上到。I like 103, I like radio。我觉得今天的内容哈太精彩了，因为这本书其实是非常丰富一本书，它有妈祖。的妈祖在台湾的天后宫的地图，好几个大庙的地图，这个就最后再讲了哈。有它的灵力的传说，对不对？就是相关传说，然后还有称号，还有俗谚，然后还有一些重要名词。还有，如果我们今天是要进香，对不对？哈，就是我们每个年妈祖生日，不是各个有名的庙都会有进香活动，对不对？哦，然后。禁忌对不对？这个我们还不晓得呢，还有一些规矩也要遵守，有蛮多压轿金怎么用，对不对？哦，压轿金，待会配音，配音要教我们压轿的时候还不能碰到什么东西，对不对啊？这个待会就讲。你刚才讲说，在之前那个传说是天妃，但是我们比较不知道为什么它是妃，所以你可以讲一下，因为它其实是封号，就是我们讲封号，它其实就有点像是。在后宫当中就会有位阶开始，所以妈祖最刚开始在宋朝时期受封的时候，她其实是从夫人开始，夫人，然后夫人一路到天妃到天后，所以如果我们在坊间或者是东南亚、日本一带看到还有天妃庙，那就指的是她是在明朝以前。还没有变成天后的时候就已经改好。宋朝是不是已经变成天后了呢？没有没有没有，还没有到。它是很晚期，它应该是清朝左右才变成天后。哦，所以他也是有进他的历程，对，他其实是有一段一段历程。先是夫人，先是夫人，然后再来是天妃，再来才是天后，就是一路往上。所以我们现在看到很多的像天后宫、入港天后宫，大部分台湾看得到都是天后宫。然后而且他通常如果他原本是天妃庙的话，他应该都是在清朝时候有整修。翻修，所以日本还有天妃庙啊，有日本跟东南亚其实有都是有，就是有移民带过去信，然后他们目前都还维持着天妃庙的规格啊，所以我们只有台湾是做天后的，天后了，没错，我们就是直接最高级了，对，因为就是清朝之后他的封号就是一路往上加，那他最高我现在念不出来，是因为他曾经被累封到64个字，就是他的 title 前面一共有64个字。已经就是词什么词什么这样一路就是往上封号，对，然后那个就有点像封顶的概念，然后政府就说，哎，朝廷就说不能再往上了，我们就是64，写不下了，对，没错，太多，对，写不下了，品学兼优啊，性格温婉啊，然后事情大家仔细想，他64个字，你从一念到64，对，也需要花个1分钟，是就很难控制，所以就想算就这样就讲够了，对，好，所以我们就是差不多就到此了嘛，对，他就是封。就没有再往上加，不然其实历朝他每个皇帝在加封的时候，他其实都一直往上加字，因为越加越长，越加越长，越加越长，所以他64就没有了。对，那妈祖是我们都讲说是林默娘，那其实他本名是林默，因为默是指他出生的时候一个月都不哭啊，然后也就是不会发出声音，就是很安静、很乖的小孩。小娃娃。那娘是就是口语称呼上面，就是有点像是啊。如果是我们台湾后来的话，不是会有什么阿辉、阿碧那个啊，只是他加在最后面，是这个意思，不是姑娘的意思，不是，他其实是就是加就是口语称呼，他就是姑娘，就是姑娘，他其实就是加上去而已，所以他其实本名是林默，然后后来就一路从夫人封到天后，然后再封成什么，就各式各样，大家会对他不同的称呼，比方说妈祖婆啊，比方说就是圣母这种不同的，那但是因为很多人不认识妈祖，你知道，也不知道妈祖是怎么来台湾的，然后也不知道他，其实妈祖他是很年轻就过世了，对不对？28岁，传说28岁，而且如果大家知道的话，他是9月9号，因为他是得道升天。所以他其实大家就知道说他大概是那个时候往就是天上而去，得道羽化成仙。这个9月9号升天嘛，对不对？那但是如果是只有28岁，其实他算是很妙龄，年轻，对，他就升天了。对，所以可是为什么我们在台湾所有看到的妈祖婆，对不对？
就是有一点阿嬷的形象，是婆的形象，婆婆的形象，对，而不是一个少女形象的。这其实可以从几个不同的民族学或人类学的方式来看，是他刚开始他在中国的地方的时候，他是瘦的，哎、欸，不能说瘦，就是比较少女，少女。对不起，对不起，妈祖婆，sorry， 你歧视，就是他在中国形象比较就是少女嘛。可是因为他经过了移民带来台湾之后，大家会知道说，移民在动荡不安的过程当中，会觉得他们需要有一个比较有力量的、可靠的神灵。嗯、然后，所以台湾的妈祖婆其实多半都是化成比较福泰，然后比较像是阿嬷或者是比较贵妇的样子。不减了，我不减肥了。嗯、对，就是对，看起来就是非常的慈祥。因为哦，那这个所以就不用，所以就会大家也会发现说，在台湾的妈祖庙很多都是以“慈”这个字做开头，哎、对对对，就表示就是慈什么宫，对，就是台湾人对于妈祖的投射、妈祖的想象。慈幼宫啊，嗯、美容老师他另外有提到一点，就是他认为其实妈祖到台湾，他有点像是汉人的女性移居到很多不同的地方。因为大家一般都想象说，哎、女性就是乖乖的待在家里嘛。对对。可是事实上，我们去想另外一件事哦，就是男生通常不会外，就是入赘嘛，都不移动。移动的是谁？是女性。嗯。哦，对，男生大概都固守在庄园、家园，对不对？可是会少入赘外流、哦。会去嫁的其实是女性外嫁啊。对，所以妈祖其实也蛮象征台湾的女性，就是你从一庄过一庄啊，就是。你联系了不同的村庄之间的感情，所以老师从这个观点来看，才会觉得说他其实比较不是未婚女性的样子，是因为他透过了这样子一庄过一庄的形象，然后来让整个村庄之间的感情联系起来。其实我觉得妈祖有一个很特殊的灵，包括说他后来为什么那么多人会信，台湾人会那么多信仰，除了说他本身掌管的领域之外，对不对？有一点很特殊，你看像当时的汉人的社会，对不对？一定是重男轻女的。对。可是他的地位在家里是很高的。嗯、对，就并没有因为他是一个女生，对不对？哦，他却好像觉得不受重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以当时的那个社会结构，人对人的那个性别来讲的话，你会发觉我们台湾的信仰，对不对？比较少男的神。比较对，就是说这个庙拜男性的很少，可是以妈祖为各村庄各大信仰中心的，到处都是。那其实也是，就是我们刚才最早提到的，就是移民文化，移民对，就是说你都会以这个妈祖的女性的慈悲的形象，对不对？对。然后在各地一个宫的盖。就是到处都是，对，所以其实他又打破了这个大家对于女性当时的一种有，就是我们在书里面也特别提到说，其实我们都认为说妈祖她其实也借由她不同的仪式，然后不同的灵力的展现，部分提升了台湾汉人社会当中的女性的地位，所以她最早的女权。我们这样子应该算是可以这样说，是不是？神力女超人啊，没错。因为这可以做五十集，因为一公一集，你知道？好，我们现在讲到就很兴奋，是因为又觉得说啊，现在已经有圣灵普照在这里了，你知道吗？讲我们最想听的其实是一些传说跟灵力啦，对，就是他的，像我们知道，像我们看到那么多天后宫，其实他不是本尊，对不对？多半都是分灵，是什么意思啊？所谓的分灵是指他从他的祖庙当中，然后去。请香火，然后再回到他的原本的地方，就是请的那个人回到那个地方，那台湾多半的妈祖庙，它的来源呢有分几个，有就是刚才有讲到有分灵嘛，然后一个就是一个祖庙分灵，就是说去跟你沾一点你的光，对，它指的是台湾的移民从中国大陆那边带了什么东西过来，有几个比较大型的，就是分类上有几个传说，一个是带香火带，云灰德亚，然后带到某个地方之后呢，就从中国那边带来的云灰德亚，然后来台湾某个地方。然后就忘了带走，然后晚上的时候呢，那个云灰等下就发光了，哇！有一套这种的，然后有另外的是云游的僧人带着妈祖的从中国来的妈祖神像，然后到某个地方，然后那妈祖就不动了。就不走了，对不对？对，就搬不动，传说完全搬不动，这是都不肯走。然后刚才说还有一个系统叫漂流，它指的是有些港口会捞到妈祖神像。哎，对耶。然后会在晚上的时候发现，就是有梦到或看到那个
满天的红光云彩，然后还有一些什么声音、嗯嗯、就是有一些比较奇特的景象，有点像圣迹，然后这都是传说中记载的。那这就是几套蛮大套的，就是妈祖的相关传说，然后在那个地方就会盖庙了、欸、哦，就是所以说那你就是说就这个有可能是香火带就再请人家雕刻一尊对妈祖的神像 对, 对不 对, 对就立庙了对不 对, 对建庙。像施琅会有很多人说他是守护者台湾，就是有些传说说像施琅要攻打台湾的时候要拿下台湾的时候 对不对，也是遇到大海浪大浪海冰，遇到一些风浪，对，然后他就呼请天上圣母相助，嗯，然后因此他就顺利的攻打台湾之后呢，他就这个也是为什么他会变成位阶越来越高的原因，是因为施琅后来就回去禀告给康熙皇帝说、嗯、我可以攻下台湾其实是因为妈祖娘娘保佑我，嗯，然后康熙就开始往上加封、哦、所以妈祖之所以会变成天后其实是跟施琅公台有蛮大的关系、嗯、然后也是因为因此在台南那边有一些原本的明正时期的建筑物就因此而改建成了天后宫，所以我们就会发现说在台南有几座庙它其实是很久的，大概就是施琅那个时候开始、嗯、我觉得哈。这个传说应该是说，我觉得妈祖应该不会希望任何战争，你知道，他是守护着那些可能会遇到海难的水兵。对，对他应该是要保守这些。对，所以就当年的海军呐，很有名的传说是妈祖他会特别去选，就如果他要就出巡的时候，就有地方是有海巡，就是要搭渔船出去的时候，他会选比较小的渔船，然后比较弱的。对，然后去保佑他、哦、就在蛮多传说当中会看到说妈祖他其实是有一个比较慈悲的心、嗯、然后会保护他周围的居民或信众，比方说像二战时期啊，那时候美军轰炸台湾，对，但台湾很多各地妈祖庙都有很有名的传说，就是当地的信众看到有白衣姑娘飞上天空用她的裙摆接炮弹，哇，或者是用脚踢炮弹啊、哦！难怪有一个照片，就是他这个叫炮弹女，他就是接炮弹，对，就是在屏东的地方有个妈祖宫，就他就是有特别雕一尊，那是因为他们发现就是在轰炸过后，他们去看妈祖的神像，真的他的手指断掉了哦。就很像是当地的信众，他说他看到妈祖去接炮弹，外伤炸到了，对不对？所以他们就特别做了一个手去接炮弹的样子。对，这个完全不像是庙的建筑哦，完全不像，但是很有特色，但是就是一个手接住一个特别的形象。那因为我们讲到他在海上，而且蛮多人以为就有些地方的人会分不清楚妈祖跟观音嘛。那我们在学术当中，或者是老师的研究当中，他就会发现说，很多大型的妈祖庙都会配备有观音殿。就是它是一个 pair， 就是一对一对会一起出现的。那为什么呢？其实是因为很多人有一种说法是妈祖他其实从小是学观音经启蒙。哦。所以他跟妈祖的关系他跟观音的关系很深厚，这是一种说法。另外一种比较特别的说法是很多人说就是观音有数千化身，嗯，就是他其中一个化身就是妈祖。千处祈求千处应吧，这个是观世音菩萨。他就说他其中一个化身就是观音，观音其中一个化身是妈祖，所以其实它是分身，分身的概念哦。所以难怪你看有很多像你去中国大陆沿海的，对不对？它的观音的塑像跟台湾的是不一样的，我们的都是端坐在殿堂，对不对？然后就是婆，嗯，很那个巍巍，然后很有尊，很有地位分量，就雍容华贵的感觉。对对对，可是，在大陆的有一些他的那个妈祖庙的话，他是比较少女样子，少女样子，而且面色也不一样。对，他们是粉红色的脸，我们这边为什么会是黑面？这其实是台湾的民间信仰，相信就是黑面，它其实是代表一个灵力的展现。什么叫灵力的展现呢？是他们觉得，就是你越熏越黑。你是被很多香火熏出来的，香火鼎盛，对不对？它就是象征你是个香火鼎盛的，所以有很多时候会觉得黑面，它其实有些还会刻意刻成黑的，但真的黑面应该是它常年累积接受了很多就是信众的奉祀，然后它就是熏黑了，祭拜嘛，祭祀，对，所以它才会用黑面来做。那比较特别的是，还有另外一款叫金面。哦，金面其实面，所以有粉面的嘛，对，粉面是少女，就是肤色接近肤色，然后黑面其实是它灵力的展现。那金面其实圣灵的灵哈，金面它其实通常都会跟官方有关，就是它如果是官方赐封的、官方提供的，它比较会雕成金面，就是上金箔。
有点地位又再往上了一点点，这样子啊。对，但我们其实不太，台湾比较少会用就是颜色去分它的灵力啦，只是我们会一般会觉得说，你好像知道我要问什么。没有，就是没有没有，我们没有在分它的灵力。我们要去求官的话，没有要去找一个金面的妈祖，都可以都可以，因为妈祖在台湾其实就是全能神，他一路从海神变成农业神，变成全能神。什么叫全能神呢？就是他从里管到外，从上管到下，包含了就是你要求子可以。求婚姻可以，然后求事业可以，求商业可以，什么都可以，这叫全能神。所以它其实是跟台湾社会一路从农业到商业百搭，没错，花姐这么好吗？所以说它也管农业。我觉得我刚才在讨论哈，在想说为什么民间的信仰像它，特别是像观世音菩萨跟妈祖婆，对不对？会特别的。在台湾这么的到处都灵力，因为我觉得那跟人的需求很有关系。还有一点哦，你知道，你以当时的社会来讲的话，女生不太容易去跟谁讲，那时候可能也没有时间跟闺蜜喝下午茶，没什么朋友，所以都要去做家事，都快累死了。所以对对对，所以你可以去倾诉的，对不对？你总不会去找关公倾诉嘛？感觉很难，不可能跟关老爷倾诉，对不对？他还说你们这些妇人讲这些家务事干嘛？叨叨念念，发现就是对，都是女性或者是观音，他就会有一个比较温和的形象，然后会让你觉得我好像什么事情都可以跟他说啊，就变成什么都求，对，什么都求。其实很多人去跟他求、跟他拜以后，他自然而然可能他的专长就更多了。对，而且我觉得台湾的神其实是很人性化的。我记得我之前跟江太分享过一个故事，就是我去慈幼宫，松山慈幼宫也是拜妈祖的嘛，然后去问他要，我也常去要换工作的事情，然后因为其实我耳朵很硬，是，然后结果我就拔不会，就是妈祖他就会一直不回答你任何问题，因为我要抽签，抽签其实是要拔不会的，就是你要抽到，然后他要给你三个醒不会，他才是连续三个你才可以抽签，抽，而且抽到那个还要再拔三个，是不是这一个？是，然后结果好累，我曾经。就是一直就是在那边弄了大概半个小时，然后什么都宝宝，然后结果我就最后问了一句：“请问你是不是觉得我很烦？”你记得吗？我就然后他就回我对，他就给我一个醒归醒归醒归，他说：“对，你很烦，滚，你真的很烦。”那个我那时候有跟老师聊，就其他老师聊，他就说：“其实我已经有定论了，然后我只是想要去求证。”对，然后那时候妈子就觉得真的很烦，然后他就给我。就是告诉你说，你既然已经这么固执，你为什么还要来干嘛？浪费后面的时间。所以其实这就会反映到说，为什么台湾很多妈祖庙，台湾就是登记有案哦，就是在内政部登记有案就有1000间妈祖庙。那你就会发现说，为什么这么多人有这个需求？其实是因为它就是很符合我们对于妈妈的形象，就是你会去问很多事情，然后你会去祈求她从身体健康保佑到升官发财。对这本书里面哈，我们再讲一下这个前卫出版社这个妈祖婆灵霞，对不对？这个要有很多有台语发音，它有介绍几间还有特殊功能的，对不对？对，有一些特别有名的，有趣。就是有几间蛮值得跟大家分享的妈祖庙，那我觉得我们就是先挑几间好了。那我自己觉得比较可以值得介绍，一个是北港的朝天宫，像它除了就是台湾分灵数最多的妈祖庙之外，这是一个。然后再来就是呢，它是全台湾唯一一个在农历三月十九二十，它跟别人不一样，它是在3月19、20做绕境。那理由是因为他们曾经在还没有海禁之前，他们最早吗？不是，是因为他们还没有海禁之前会固定回梅州去夜祖夜灵，然后回来的时候呢，刚好差不多都是那个时间，然后他们就会在那个时间，因为老师的理论是相信说，刚夜灵回来，夜祖回来的灵力最旺盛，就是他的 supernatural power 最兴旺的时候，要赶快去绕。然后为什么要赶快绕？是要分给当地的居民跟信众。所以北港朝天宫就会特别在那个时候。他没有在休息两周，没有，就是要快，赶快。所以他每年这个传统到现在，到现在他都还是要先回到主庙。他现在比较不回主庙，只是他时间就固定下来了，就是三月十九二十，因为我们其他庙是23号嘛，那他是3月19、20就先农历，我们现在讲。对，都农历，他就先绕了。那这间蛮特别的。那还有一个也很特别的是，全台湾唯一一间面山不面海的妈祖庙，在宜兰，宜兰昭应宫，因为跟地理风水有关系，他就在改建的时候就敲，把它敲成面山。那敲完之后有什么后果跟好处呢？就是当地会出很多进士，所以它其实跟看风水有关系。
面山不面海，因为其实妈祖是海，还是海神，所以他其实就有一些蛮特别的东西、嗯。那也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离我们最近的松山慈幼宫，它的有一个很特殊的特色是，通常婆姐是。就也是照顾小孩的，那婆姐通常是十二位，她跟祝生娘娘的功能有点像。嗯，婆姐通常是十二位，可是妈祖庙，嵩山妈祖庙它有十三位婆姐，摆在哪里呀、啊？摆在他们的婆姐殿，他你进去看，他有那个十二娘娘，你就是去找他十二婆姐的一个殿，在后面，在后面是不是，对对对对对对，有。哎，我常去，我怎么不知道？对，他就多了一位，真的。所以其实有些庙它就有很多各种不同的小小的特色，然后你去看的时候就会觉得哇。还蛮有趣的，因为它其实背后也是代表着台湾各个不同历史阶段当中这些庙宇它所在的当地面临到什么状况的发展。哎，我觉得齁，这本书有一个就是说，其实它是一个让你可以进阶的，就是我们很喜欢去就是走村的时候出去，或者说到各大庙宇啊齁拜拜，但是你可能只知其然而不知其所以然，背后的所有的故事。但你知道这些故事以后，说真的，你在祈求的时候会更顺一点，就是你会知道怎么跟他讲一点。对对，本来不知道怎么念的，现在知道了，你知道吗？然后你也会知道你在困境中为什么你常会去需要宗教，会去需要信仰，因为其实所有宗教信仰讲的都是一个善的因果循环。对，而且他是为了让你安心。我觉得这样讲好，是让你安心。对，安心，安心很重要。你刚才讲说压教经，就是我们比方说出进香，进香或绕境的时候，什么叫压教经？就是神教基本上我们他在出动的时候，我们认为他是神圣的，一般人就是尽量不要去碰他，所以他不要接触，直接接触地面。那怎么办呢？我们就会去拿长板凳，然后放着，但又不能直接接触长板凳，我们就拿金座啊。然后去垫着，所以它其实有点类似于神灵跟人间中间的桥吗？对，隔的，就是它是隔板保护那个神教不要就是直接贴近人啊。所以那你拿到那个之后怎么用呢？有几种，哎，有比较常见的说法是，就是不，你去哪里拿的，然后你就要先呼喊那个庙方。然后就是比方说嵩山慈幼宫妈祖娘娘，然后你在哪里，你是谁，然后三呼三请，就是你要叫三次讲三次，然后讲完之后呢，有几个说法是你可以化掉，用火化掉之后呢，冲到水里面，用阴阳水就是冷热冲下去之后抿三口，注意是抿三口，抿啊，不是吞哦，抿三口，或者是拿来冲澡哦，就是沐浴，对，沐浴，对不 对, 对？就是淋在身上，这 就是，而且但是你要清楚说明，第一个是你出生年月日，然后你住在哪里，你是谁，你要干嘛？因为有些人常常会忘记他到底要干嘛，就是要你要明确告诉妈祖娘娘说你要身体不适，常常睡不好。还是你怎么了？就是不然你把妈祖娘娘千辛万苦的叫来，可是你没有告诉她你到底要干嘛？白跑一趟。对啊，就是那个是要很明确，就是哎、欸，有点像我们之前讲，就是你要求事情或问事情都要明确。有哦，这个佩影有教过我们，就是你要人事实地物外，什么精准到说我最近睡得很糟啊，讲的细一点，对，不是说我身体不好，因为身体不好，他不知道你到底哪里不好，对，或者是家庭不和，那哪里不和？所以我们通常就是要明确告知说你发生什么事，然后再去呼请他。那注意就是都是三呼三请，抿三口。那当然沐浴没有规定你要泼三下，就是你随意你自在就好了。对，所以你最好就是啊，五个 W 一个 H 啦，人事实地物都要讲清楚一点。毕竟他远就是远道而来嘛，我们就是好好的跟他说明白。好，那其实我觉得很多啦，很多妈祖的故事，灵力的这些传说，大家来看这本书好不好？没错，今天真的很感谢，因为我说你这个下次一定要直播。